Hello，大家好，今天是我们第三节这样一个音标不怕的一个零基础关怀报的课程，同样是英式发音。那今天我们是要解决的呢，主要就是剩下的一部分单元音和双元音，就是把我们的音标会进行一个完结。希望大家在今天的学习过程当中，能够是用到前面所说的辅音的一部分知识，就是今天这节课里面教到的单词，希望大家已经能够比较标准的读出来了，因为今天这些学完之后，音标就完结了嘛。那今天我们首先看到也是一对短长的这样一个单元音，首先看到的是这样一个短元音，这个短元音是最容易发出来的，为什么呢？它又有一个名字叫起床音，它的口型就是放松的，舌位就是放松的，你不用太过多的去想这个音怎么发，就是最自然的状态下你发出来那个音，比如说今天早上你刚刚起床说啊，对不对？它不要带那个啊的音，就是就这个音，所以说我们一起来看一看。Mother 是这儿啊，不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我们上节课讲到的那个短元音，妈妈 mother，然后演员 actor，然后往前去 forward，support，famous，famous，famous。那么在英式发音当中，不要卷舌，不要卷舌，不要卷舌，不要念 mother，不要念 actor，不要念 forward，有点不会念了。总之就是不要卷舌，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在英式发音当中。那么这个音它是英语当中出现频率最高的元音，最常用的元音。然后呢，它的位置又很特殊，因为你的口型和舌位都是放松的嘛，所以说你这个舌头从这个坐标轴上来说，它就是处在最原点这个位置的，所以它被叫做中央元音。然后呢，它是我们英语当中的弱读音，所以说它太特殊了，以至于它拥有了自己独立的一个英文名字，叫做 schwa sound。虽然说这整个音节都跟这个没有关系哈，但是它就叫这样一个名字。那什么叫弱读音呢？大家会注意到，我们回到这一页的 PPT，大家会看到，凡是我们在这个音节当中有两个音节的时候，两个或以上音节的时候，比如说 mother，是不是？前面是一个音节，后面是一个音节，因为这儿有个元音，这儿有个元音嘛。你会看到重读符号在前面，所以说在弱读的音节当中，一般都是这样一个这个音。同样的 act，前面是啊，后面是对不对？所以说它也是有两个音节，这个 ack 一个音节，t 一个音节，然后同样的下面这个 for 一个音节，would 一个音节。s 一个音节，port 一个音节，你会发现重读它都永远都在其他的音节上面，因为它是一个弱读音，不会出现一个音节里面元音是这样一个弱读音，但是这个音节却是重读音节的情况。同样，这个 fe 是重读音节，mes 是弱读音节。那么以一句话来作为一个例子，这个单词它的不定冠词，它的标准发音是 a，对不对？所以说，当你需要突出强调它是一个，这是一个好事情的时候，你就会把它读成是 "That's a good thing"。那如果说正常的时候，你只是正常的来陈述，这真是一件好事儿呀，它不会重读的时候呢，你就会把它弱读成什么呢？你就会把它弱读成"That's a good thing"，就会这样子来读。所以说很多这样子的元音在弱读的时候，包括我们上之前是不是还有次给大家讲到过 of 这样一个介词 of，它是正常来写是这样一个音，但是一般在句子当中介词都会弱读嘛，所以说你都会读成 of，也是用到的这样一个音，所以说这是一个弱读音。然后接下来看到的是这样一个长音，它有两种写法，大家会发现有。包括之前在 PPT 里面，我也不是特别的严谨。我有的时候音标是这样子写的，有的时候是这样子写的，什么意思呢？这是严式音标，就是最严谨的一个音标。这个是宽式音标，它们的区别在哪里呢？严式音标它就是严格遵循一个最全面的一个音标表，就是比如说这个语言当中可能只有这样一些音素，但是别的语言当中可能有其他的呀，所以你用最严格的这种写法来写的话呢，就不会产生一个混淆。但是如果说我现在就很明确的告诉你，我只是在写英文的话，我就可以用宽式音标，所以说我就可以写成这样一个这样一个。但是在严式音标里面，其实还是这样子来写的，这是个写法的不同，但是发音其实是一样的，口型同样是放松的，跟刚刚这个是一样的，口型非常的放松，但是区别在于它的舌位。
舌根是略用力的，舌根往上顶一下下，发音很靠后。所有的这样一个长元音发音都是靠后的，都是有一点带美声的感觉，所以这个是这样一个发音。所以我们一起在单词里面看一看，因为单独的读出来会觉得很奇怪，所以是鸟 bird bird bird， 它是往后走，所以不是 bird bird bird， 这个就是往前，一定要往后走，带有一定那个美声的感觉 bird bird bird， 然后它 her 然后这个学习 learn 然后世界 world。一个 o 后面加上一个 dark l， 这个拼读会有点点难，大家先把这个基础学会，自己试着拼读一下。然后我们在第四节的课程里面，后面会希望有机会的话，会给大家讲到这样一个比较复杂的一个音标的拼读。所以说这个世界这个单词 world， 然后接着看到 journal， 这个地方要注意的就是含 o r 字母组合的单词，比如说单词 word。和世界 world， 不要想当然的就把它发成这个 wo 这个音，所以说这个世界这个单词就不要读成 world， 然后这个单词也不要读成 word， 它不是这样子一个发音。然后接着我们来对照练习一下什么呢？练一下上节课讲过的这个小元音啊跟这个因为有些人，大部分中国学生应该还好，因为在中文里面其实有跟这个类似的发音嘛，所以说大家不会把这两个搞混，但是还是有一些英语学习者会把它混淆。我们还是一起来读一读，一个读三遍 ：but, but, but, bird, bird, bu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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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ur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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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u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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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irt, shirt, shirt。大家还是要去找一下短元音戛然而止的感觉，长元音自然渐弱收尾的感觉。然后第四组 ：thought, thought, thought, thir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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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uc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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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earch, search, search。最后一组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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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接下来看到的这一组，首先看到长元音。它的口型是聚拢的，是 ooh 这个词，用到 British 这个词比较好。它是非常具有英音特色的一个音，就是这个音如果说好听了，你的英式发音就很好听。它的嘴型是聚拢的，形成一个 ooh 这个感觉。上下颌骨再一次提到分开，舌头自然靠后，就是你的嘴巴在前面是聚拢的，但是你的这个地方，这个地方的颌骨是这样子打开的，所以是 ooh 这样一个发音。我们在单词里面看一看 ，moo 法律 ，law 然后门 ，door 下面这个 board 然后这个 course of course， 这个地方就要注意上下颌骨一定要打开，不要觉得自己发音好像有一点点不好听，它就是会带有点美声的感觉，是发后元音。不要把它读成中文拼音的 o 或者是 o 这样一个音，比如说这个门，你如果把它读成了 o， 它就是 door， 它就很靠前，非常的短平快，不好听，一定要往后走，整个发音往口腔的后面走， door 这样一个发音。然后不要卷舌，在英式发音的时候不要卷舌。我们来对比一下这个长元音 r 和这个长元音 u， 它们都是要上下颌骨要张开的，只不过是你的口型不一样。我们一起来看一看 cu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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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aught, art, art, ought, ought, stood, stall, star, star, store, store, park, park, pork, pork, bar, bar, bore, bore, fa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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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ull, full, full。接下来看到的是这个短元音，短元音跟它就不是只有长短的区别，它们口型也不太一样。这样一个长元音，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元音，你的嘴巴是非常非常聚拢的。那么这个短元音呢，它嘴巴不是完全聚拢的，而是略略打开成一个圆形。什么意思呢？比较复杂一点，就是大家嘴巴靠上面的这一部分还是感觉是往下包的，但是到了最下面，真正到了你嘴唇这个地方呢，它又是有一点点打开的。我们在单词里面来看一看，这个是 lot，lot，o o o，lot，lot， 它是一个往外有点
打开的感觉。然后第二个单词 hot hot hot， 然后第三个 what what what， 然后第四个 wash wash wash， 不要读成拼音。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它只有一个音，如果你要读成窝的话，在这个时候前面带有辅音窝的时候，你这样发感觉是对的。但像在这种时候，如果说你读成这个了 hot 就变成了 what hot 就变成了 what， 所以说不要读成这样一个拼音，更不要读成 ow， 不是 what 也不是 wash 也不是 hot， 是 hot o o o hot。唇周不要放松，嘴唇的一周都是比较用力的，这样一个动作，所以说这是一个要点所在。我们一起来对比一下这一组长短元音。第一个，大家要注意，就前面的这一个第一行都是一个短的嘛，嘴巴是微微向外面撅着的这样一个动作。下面这个呢，嘴唇是完全收拢的，聚拢。记住这两个感觉，咱们再来看，上下上下的读一个读三遍 ：pot pot pot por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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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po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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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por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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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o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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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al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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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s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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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rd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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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at。What, wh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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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at。然后接着看到下面这样一个两个元音这一组长的和短的元音，这样两个元音它同样也是在英音里面是比较有特色的，因为它经历了一个变迁的过程。首先看到这个长元音，呜，它的口型是聚拢的，呜。然后同样它也是一个后元音，靠后舌根要顶起，美声感，呜。好。这到目前为止呢，讲的是它一个比较老派的发音方法，比较现在英国的年轻人或是比较就是流行现代一点的发音方法呢，它同样也是个后元音，这一点没有变，但是它的嘴型从这样一个聚拢变成了微撅，什么意思呢？就是你不再发呜这个音，你发的发音呢是往前移了，没有这么靠后了，这个地方它的发音是往前移了，有个名字叫做Goose fronting， fronting 就是往前移嘛。什么叫鹅呢？鹅往前移了，就是因为鹅这个单词里面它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呜这个发音。回头我们会给大家讲到另一个前移的现象，是叫做山羊前移，这个叫做鹅前移。所以说它是变成微撅了，就从呜变成了吁这样一个发音，就好像带一点中文当中吁，介于中文当中的吁和呜之间的这样一个感觉。往前走了一点，从呜往吁走了一点，但是又没有到吁这里来，所以说一个比较暧昧的一个状态。我们通过单词来理解一下，第一个单词如果是老派的发音的话，就是非常非常非常老式的一个英国绅士的发音，它就是 do do do。 那现在我们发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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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o to to，这两个比较简单，大家平常都是这样念的，但是接下来这三个单词就会难一点点，你要记住往前移，变成 blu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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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vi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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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se lose lose。 但是当它后面出现 dark l 的时候呢，它还是会保留老派的呜这样一个发音。为什么呢？因为在后面接 dark l 的时候，你本身如果你要做这个前移，你从生理上来说就会觉得不是那么的舒适，这个音读的不是很舒服，而且听起来不是很好听。比如说 schoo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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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这个单词的发音，如果说你要往前移的话，就变成 school school school， 你的舌头要再往后回一点点才能发这个 l， 所以说会不是很舒服，所以它就保留了这样一个老派的呜这样一个发音，就是 schoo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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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和后面这样一个 pool pool pool， 这是这样一个长元音的发音。接下来看到这个短元音，短元音呢它同时也是有一个变化，但它并不是往前移，因为它发音本来就不是很靠后嘛。口型如其形状所示，怕大家看不清楚，我给大家写一下，它大概是一个这样子的形状，像一个大肚子的水杯之类的，但是呢这个地方是凹进去的，所以说如其形状所示呢，它的发音是两颊内收，你的脸颊这个地方，两个脸颊
是凹进去的，然后有点点撅嘴。它现在呢是变得更加放松了，所以它以前大概是一个呜这个发音，现在呢是变得有点像我们通过单词来理解一下，有一点点前移，变成了 cook cook， 带一点点的音在里面了，就是有一点点像呜这样一个音 cook。Cook, cook, should, should, pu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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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ould, cook, 这样一个音。然后同样到后面接 dog l 的时候呢，你还是继续发原来的这个音，而不要发成这样一个音，就不要读成 pull, pull， 就有点难听。你正常的发呜、哦、就可以了，是 pull, pull, pull 这样一个音。好，我们来对比一下。这两个元音因素，它们的对照也是比较少的，因为它们基本上对应的不是字母 U 就是字母组合 OO， 所以说它没有太多写法，所以说呢，你这个 OO 发这个的时候就不会再发这个了嘛，所以说它的对照也是比较的少。我只找到这三组，我们一起来看一看。第一组，一个人名 Luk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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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和下面这个 Look Look Look， 然后第二个 Fool Fool。full 和 full full full， 第三组 pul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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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和 pull pull pull。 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双元音了，单元音刚刚就已经结束了。那么双元音里面同样是一个重点标出来的，给大家看一看。双元音不是两个单元音的简单拼读，而是圆润的划过去。什么叫圆润的划过去呢？这就意味着前音和后音会互相影响，都会略有变形。比如说这个单词，比如说这个音标，这个双元音 ear， 前面就不会再那么标准的发 e， 后面也不会那么标准的发 e。这个时候它前后都会略有变形，这个地方前面就会变得反而有点像中文当中的一了 ，ear。ear ear 这个发音对不对？因为它会互相影响，所以说都是很正常的。你只要保证整个音的发音大概是从前面这个音指示的位置滑到了后面这个音指示的位置就可以了，要保证这个滑动感和饱满感。所以说双元音其实比单元音要简单一点，整个音标里面我觉得最难的就是那几个单元音了，那就是最难的难点。双元音其实比较容易发出来，我们一起来看看。首先看了这三个都是从其他的音滑到诶这个音上面来的，在这种时候你可以大可以把它直接发成中文的这个一，所以说第一个就念 a a 就字母 a， 但是一定不要把它读成一个音的感觉，不要读 a 就没了，它一定是 a a a， 一定要收到这个口型上。你看我标的是个长元音的口型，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可以发中文拼音一了，这个时候你要滑动到它的口型上，嘴唇收尾的口型一定要收对 a a a。 所以说我们一起来看看 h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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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te late late， 一定要结尾结在这个口型上面，口型要有滑动，要有变化的过程。然后第三个单词 say say say， 下面一个 may may may， 最后一个 spray spray spray。第二个是从长元音呜、哦、的口型滑到这个 e 上面来，所以说同样要有这个滑动感。你就这样理解吧，在这个地方前后都只是标示的是类似某个位置的口型就可以了，你可以允许自己有一定的这个偏移，舌位也是比较放松的，不用太过于在意。一起来看一看 boy boy boy， 一定要收到这个 e 上面来。然后玩具 toy toy toy， 开玩笑快乐 joy joyjoy， 避免 avoid avoid avoid， 油这个也是比较难，后面接 l 和接嗯都会比较难，我们回头有机会的话可以再练习一下。然后油 oil oil oil， 现在对比练习一下这个双元音 a 和这个 a 这个音，一起来看看 lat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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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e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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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ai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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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ailsell sell gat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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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et get get， 你会发现在前面这个双元音当中你会很明显的听到那个滑动感。 ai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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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 m m tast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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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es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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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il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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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ell well well，
接下来看到这样一组对照，是这个双元音和这个双元音的对照。I die, I die, a day, a day, I buy, I buy, a bay, a bay, I fight, I fight, a fate, a fate, I hide, I hide, a hate, a hate, I mic, I mic, a make, a make, kite, I kite, a kate, a kate。 所以说再一次告诉大家，元音一定要说标准，你看其他音标都相同，只有元音不同的对照都是非常非常容易找出来的，发现没有，一写就能写好多个。因为一个元音才是一个音节当中最重要的那个，只是这个音节和别的音节不同的那一部分，所以说元音是非常重要的。好，接下来看到双元音是都是完结在呜这个口型上，这一组是非常重要的。为什么很多人会忘记我要回到这个呜这个口型上来，嘴巴会忘了要合拢，所以说一定要合拢，一定要合拢，如果不合拢的话就会非常难听。从啊的口型滑动到呜的口型可以略大，不太重要，你要记得大概从这个位置滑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所以是啊呜啊呜啊呜，这个地方就不要读成中文的凹，为什么呢？凹凹，这个收尾还不够小，不要凹凹凹凹凹凹，是这样子的。凹呜一定是收到呜的口型上面来，所以说 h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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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use house house， 像后面再有辅音跟着的时候，一定是先回到呜的口型上来，再发后面的辅音。然后下面接嗯的时候有点难，大家要记住这个嗯的发音技巧。我们是不是在第一节课当中说到过，你的舌头前面一定要顶上去，顶到你的上齿龈，所以是 noun noun noun。然后第二个 clown clown clown， 然后最后一个 south south south， 一定是先收到这个呜上面来，再发这个 s。所以说就不是 south， 不是 south， 不要念 ow， 不是 south， 是 south south。 然后接下来这个音是英音里面非常好听的一个音，我自己给它起了一个名字叫玫瑰音。为什么呢？因为它一个非常典型的代表单词就是这个单词，玫瑰这个单词里面就是这个音 er。很多人会说，老师这个音我觉得你发的很好听，但是我发不出来。那么很简单，先发这个 schwa sound， 这个最简单发出来的这个然后呢滑动到呜的口型上面来做这样一个滑动，就这样一个发音，所以说舌位是放松的，一定要有这个滑动感，我们就得到了这样几个单词 girl girl girl。No, no, no, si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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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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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mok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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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ose, rose, rose。 那么这个音我们刚刚讲了一个长元音呜前移的现象，这个现象叫做 goose fronting， 对不对？那么这个音它同样是现在才慢慢慢慢慢演化出了这样一个特别好听的发音，它叫做什么呢？它是跟山羊这个词相关的，外国语言学家把它称为 goat fronting。 所以说这两个前移现象的名字比较有意思，一个是鹅，一个是山羊，大家可以大概了解一下。这个发音同样不要发成 ow 或者是 o， 简单的发 o， 简单的发 o 呢感觉也不会有太大问题，因为你发 go no so， 其实人家也能听懂你在说什么，表意上不会有太大问题，但就不好听嘛。所以大家如果对英音比较感兴趣的话，可以练习一下这个音 go no so goat smoke rose 这样一个发音。然后接着进行一下对比练习，这两个双元音 lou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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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要记住收到呜的口型上面来， load load load， found found found， found found found， out out out， old old old， noun noun noun， known known known， town town town， tone tone tone， devout devout devout， devote devote devote。所以说你会发现双元音你只要记住你的口型要收到后面这个音的口型上面来，你就不用再担心说我的双音不够饱满不够好听了，你就不会把这个 out 这个 out 简单的发成 out out 就很难听 out
就好听一些，就饱满一些。所以说再一次不厌其烦的跟大家强调一下，一定要记得收到后面这个音的口型上面来，口型元音最重要的就是口型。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下面这一组对照。O 和 O 的对照 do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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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 dot o dot o dot o shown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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 goat o goat o goat o got o got o got o cloak o cloak o cloak o clock o clock.Clock. Oh, smoke. Oh, smoke. Oh, smoke. Oh, smock. Oh, smock. Oh, smock. Oh, cope. Oh, cope. Oh, cope. Oh, cop. Oh, cop. Oh, cop. 接下来我们看到最后一组双元音是收尾，收到这个中央元音 a 上面来的双元音，分别是 ear, air 和 ear， 也是很简单的。你要记住收到上面来就可以了，一起来看一看 ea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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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ar ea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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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ally ear cheer。 第二组 air hair air fair air where air there air parent。 这个单词大家会注意到，很多人会把它念成什么，前面好像是派一样 parent parent， 就不对，它不是这样一个双元音，它是 air parent parent air， 所以这个是比较难一点点，因为前面这个比较难找，前面那个口型比较难找，所以说这一组要再带领大家再读一遍，自己要多练习 air hair air hair air fair air fair where there parent。 最后一个从 u 滑到 a 比较简单咯， u u u 这样一个音 u tour u tour u during u during secure secure secure。 这样打问号是什么意思呢？这两个单词就是在有一些英文单词当中 u 这个音现在已经演变为了 u 这个长音，所以说这两个单词你可以念 u sure u poor， 你也可以把它直接念成 sure poor，这样是更加现代一点的发音方法，所以说这两个单词它我打了个问号，因为它已经演变为这样一个长元音了。所以说语言它都不是一成不变的，都不是说是死的，随着英语运用它的人越来越多，它也会让自己的发音想办法变得简化一点，所以说大家就是学语言的时候大可以抱有一种比较轻松随意的态度，努力去练习，它不会难到什么地步的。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样一个对照练习 ear 和 air 的练习。 earear ear ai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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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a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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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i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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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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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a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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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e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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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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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ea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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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air fair fair。 然后接着看到这样一个 ear 和 oo 或者是这个 oo 的一个对比练习。 ear peer ear peerear peer oo poor oo poor oo poor ear tear ear tear ear tear oo tour oo tour oo tour ear spear ear spear ear spear oo spore oo spore oo spore ear shear ear shear ear shear。 这样一个辅音记得嘴巴嘟起来 oo sureOo, sure, oo, sure， 或者是发 sure, sure 也可以。Ear, ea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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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ar。然后最后一个 ，oo, roar, oo, roar, oo, roar。像这个这样读的就很少了，对不对？我这样只是为了帮助大家，就是对照进行一个练习，一个记忆。这个单词基本上大家都会读成 roar, roar。Roo， 不会再念这样一个很老式的发音了，包括这个也是现在都念 shoo roo， 就这样来念的。
OK， 那我们所有的音标课程就完结了，大家一定要把三个就是融会贯通起来，把第一节课学的用到第二节课，用到第三节课，然后第三节课第二节课学的元音也同样要运用到我们之前学的辅音里面去，来这样多多的练习，希望大家可以通过这样一个零基础大礼包的课能基本上解决咱们起码在单词这样一个层面上发音的问题，好不好？我们有机会的话在第四节进阶的这样一个发音课程当中再见，拜拜。